红哥，你这10年老司机了，还在看科目3，拿我车练练手吧。正好给我试一下复习的怎么样了。我要买辆小牛。垃圾宝典一点都不实用。还好没有被车顶到。好，有了。谁让你这么下了吧？那个模拟器体验太差了，生气。那我推荐个手机就能玩的游戏，还能领福利，你快点下方或评论区链接玩吧。哦，这个好，随时都可以玩。红哥，车练好了吧？我要走了。练好了。学长慢走，下雨了，注意路面的水坑。哦，红哥，都学到科目4了，要不拿我的保时泰试一下？不好吧，撞得最惨了。哎，没事。好，那我试一下。没道理啊，科目1跟科目4都没骑过啊。手机4百，卡扣，全坏了。何老师，我不，你再不下来把输赔偿。你加不加？不加我把手砍了哦。咦，还是没停车好玩。完了，这个还没修好。红哥，你怎么穿的这身啊？说好的做最潮的修车师傅呢？这样以后我怎么借车给你？我已经在师傅 APP 里面下单了，一人淘牌300都不到，不仅保真，现在他们还有优惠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学长，现在借我用2天吧。好吧，那我开超跑。面对疾风啊！哼，又耽误了你一项工作。Let's go！ 碎成这样，方便面都修不了了。红哥，你在干什么？这是脏了，我帮你擦一下。红哥，我送你双鞋吧，去德惠 PP 犬，这里保真，现在还有优惠券。好。学长慢走，以后不要乱停车。